顽皮划艇最大的难点是什么？是充沛的体能，是事无巨细的规划准备，还是面对惊涛骇浪时的勇气 ？No， 而是每次把船从车库拖出来，装到车顶的决心。装船绝对是个耗时耗力的大工程，多少向往户外的江湖儿女都倒在了这一步。可不要以为这只是把船往车顶一放这么简单。首先，一艘装了船桨和各种零碎的船，大概60-70斤，要将它举上车顶可得10点劲。接着还要前后左右的把船固定，一般装好2艘船，收拾妥当大概都要花上1个多小时。今天是星期五，这个周末是 Memorial Day 长周末。我们现在开车去波士顿，准备去那边划船，划 Concord River。The next morning， 这是我们今天要带去的午餐，看一下，taco酱配水煮蛋，加上 cheese。这个就是我们今天的路线图，由南向北划，大概全程是8迈多一点。从南面的 Wrightwood 顺游而下，划到 Bedford Boat Launch。我们现在来到了地图上的下水点，但是还是需要探索一下才知道真正能够够到水的地方在哪。我想我找到了，这个应该就是下水点。不错，风景挺好的，感觉这里可以一路滑出去。不过这离我们的车好像有点远，大概有100-200米的距离吧。但这边有一条锁链锁住了，这个入口应该是用来下船的。我们要找别的路下去，出大问题，还挺远的。难道现在要把船自己给抬过去吗？可能是的。不过我刚才在这边发现了一条 trail， 还比较短，好像是去另外一个停车场。也许我们可以把车停在那个停车场，然后把船从这条比较短的 trail 抬过来，就短一些，可能只要走个50-60米吧。你看这边上去，应该都是去同样一个地方的。对，这边。周围开始出现了一些人，所以我们现在把口罩戴起来。好 ，GoPro 装好了，现在出大问题。我们在这边停车场装船装了一会儿，发现所有过来这边划船的人，全部都没有穿特殊的护具，没有穿湿衣，没有穿干衣，全部都是穿最普通的 T 恤短裤，有带小孩的，有带狗的，说明这个是一条非常非常简单的线路。就我们2个人现在是最年轻的，而且还穿着湿衣，像傻逼一样的存在。好，我现在要去换湿衣了。不行，穿湿衣太热了。我刚才穿的湿衣下车走了一下，觉得受不了。但是好在冥冥之中，我今天居然带了泳裤，所以我打算穿泳裤下水，就不穿湿衣了。现在把湿衣换掉。大象穿的湿衣跟个傻逼一样。我发现我带了泳裤，所以我打算穿泳裤了。只有你一个人做傻逼了，今天。我靠！我也有健身短裤的呀，早说。你要不要换上？没带，在家里。我今天居然带了泳裤，我也佩服自己。好，傻逼队要出发了。好处就是连手指都
不会晒黑。Hi, how are you doing? Hi. Nice wetsuit. That's a wetsuit. Yeah, It's gonna be warm. we're probably over prepared. It's gonna be hot. You Yeah. have to jump in the water. 大象起航啦！虽然是个傻逼，但是还是很开心的。哎，真是舒服。像现在这样的天气，不冷不热，也没有什么蚊虫，还有不时的微风吹过，划船实在太舒服了。也许这就是自由的感觉吧。这种时候就不禁让我想要唱一首：我像风一样自由，就像你的温柔，无法挽留。好羞耻啊！被周围好多人都听到了，不要再唱了。蓝蓝的天空，白云间，有只小渔船，船上有一只大象，活泼又可爱。啦啦啦啦啦啦！现在我们来到了 Great Meadow National Wildlife Refuge。据说这里记录在案的就有200多种的物种，可惜没有深入，我们基本就只拍到了家鹅。鹅妈妈带着小鹅在游泳，这些头扎在水里的是小鹅，应该这些都是家鹅吧 ？Canadian geese 就是大家穿的那个家鹅羽绒服。前面有一群鹅在过马路，啊，被吓跑了，这些已经被我吓跑了。好大一只鸟，一只大象。来，给大家看一对美腿啊，不是，给大家看一下我的配置。这个是我的船舱，就我坐的地方。这边挂了一个对讲机，方便实时和大象联系，即使距离很远也可以听得见。这个是一个小音箱，防水的，可以一边划船一边听音乐，特别爽，强烈推荐。这个是抽水的泵。如果船里面进水了，就用这个像打气筒一样，可以把水给打出去。喝的水，还有一些零碎的东西，在这个防水袋里面比较好拿。哦，刚才忘记说，还有一个这个是 leash， 牵着船桨用的一根绳子。然后后面看到那个是我的 GoPro， 架在了船尾。这就是我的配置了。现在大象正在向我们靠近。你又在讲我什么坏话？没有。这边我们来到了 South Bridge， 就是老南桥。老南桥和老北桥都是美国独立战争特别有名的2个点，基本上就是美国独立战争打响第1枪的地方。转了一圈，我们决定在老南桥桥底吃午餐。午餐时间，我们现在在老南桥 （South Bridge），
桥洞下面找了一片地方坐下来休息一下，吃一下午餐。好，吃完饭继续上路。Hello, are you crabbing? Did you catch any crab? No, magnet fishing Oh, magnet fishing. for discarded metal. Sounds cool. 后来回来查了一下 ，magnet fishing 其实钓的不是鱼，而是找沉在河底的一些金属物件，通常能够找到的都是一些凶器。大象，大象，树林里爬出来。喂，大象，听见吗？我在你左后方，不要再往前滑了，不要再往前滑了。Oh man, look at this fucking thing! Oh man! Kayaking 皮划艇的速度大概是3迈左右每小时，换算过来就是4-5公里每小时的时速，所以滑起来其实是非常轻松的一件事情，真的有在河面上滑行的那种感觉。我们今天大概是用了4个多小时，滑了10迈左右，河面很平静，滑起来还是很舒服的。5月底的气温也刚刚好，剪片时听着船桨在水面划出的水声，看着自己在水面上划过，也是一种享受呢。所以装船再累，也还是会继续玩下去的。我想这就是我们喜欢皮划艇的原因吧。当然还有另外一个重要原因是，划海洋皮划艇可以带我们去很多鲜为人知的、很少有人踏足的无人岛，可以在那些岛上露营，抓新鲜的海产吃，还有在海洋上划皮划艇的那种冲浪的感觉。如果大家希望我们做更多皮划艇相关的视频，记得要点赞、投币、转发，一键3连哟！前面那个桥就是我们的终点了，花了大概10迈左右，行程就要结束了。这难道是小千？是啊，哈哈哈。我样的遇上了吗？可以耶，站起来了，可以。
刘胖丽，今天一个人在家乖不乖呀？去波士顿划船的福利就是这个。哟，跟大家打个招呼。波士顿龙虾，这个是还挺大只的，9块9毛9一只。跟胖丽比一下，打个招呼，刘胖丽。好好，饶了他吧，饶了他吧。